做伙读圣经，今仔日7月15，咱做来读诗篇第85篇到第92篇。咱用的版本是现代台语译本。第85篇，上主啊，你有施恩予你的地，以色列受掠的人，你有解救因倒来，你有赦免你子民的罪恶，撤销因一切的罪过。你有收回你拢总的生气，煞你猛烈的生气。拯救阮的上帝啊，求你予阮倒转来，煞你对阮的生气。你兼要永远对阮生气，兼要继续生气到万代。你兼毋过甲阮救我，互你的子民因为你来欢喜。上主啊，求你予阮经验你不变的疼，将你的救恩赐予阮。我要听主上帝所要讲的话，因为伊要对伊的子民，就是圣的子民，永远赐平安欢迎。总是因毋通倒转去行愚妄的路，伊一定会拯救敬畏伊的人，互伊的阳光临在伫咱境内。主爱甲信实相拄，公义甲和平相揽。信实对地发出，公义对天降落。上主赐好物，咱的土地大丰收。公义会行伫上主头前，为伊准备道路。第86篇，上主啊，求你按耳孔听我应我，因为我困苦散者。求你保存我的性命，因为我信靠你。我的上帝啊，你的仆人倚靠你，求你拯救我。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因为我规日求叫你。主啊，求你予你的仆人心神欢喜，因为我仰望你，对你祈祷。主啊，你良善欢喜赦免，你赐丰盛的慈爱，予所有求叫你的人。上主啊，求你按耳孔听我的祈祷，阿乐听我恳求的声。我伫患难的日求叫你，因为你会应我。主啊，这个生命无一个会当甲你相比，因的所做嘛袂当甲你比。主啊，你所造的万民拢会来到你的面前拍拜，因为荣耀你的名，因为你伟大，做奇妙的事，只有你是上帝。上主啊，求你将你的道路指示我，我要照你的真理来行。求你予我用专一的心敬畏你的名。主，我的上帝啊，我要专心称赞你，我要永远荣耀你的名。你是了予我的慈爱遐尼大，有救我的性命免落阴府上深的所在。上帝啊，骄傲的人起来攻击我，规定强迫的人笑想我的性命。因无将你藏伫眼内。主啊，你是仁慈稳定的上帝，无快生气，阁有丰盛的慈爱甲信实。求你越过来看我，可怜我，将你的快乐赐予你的仆人。求你女婢的囝，求你显示恩待我的证据，互怨恨我的人看到来见笑。因为上主，你有帮助我，安慰我。第87篇，上主伫圣山起造家己的城，上主以爱锡安的城门，赢过以色列拢总徛起的所在。上帝的城啊，遐会通夸耀的事是记你讲的。我要将埃及甲巴比伦列入捌我的民族内面。看，菲利斯、泰尼、古实，因大家拢伫遮出世。关系锡安人要讲，这个、迄个拢伫遮出世。指管者要亲身予锡安
永远坚固。上主调万族来登记的时，伊会记录讲，这个人出世伫遐。唱歌的、跳舞的拢讲，锡安是我福气的源头。第88篇，上主拯救我的上帝啊！我明日伫你的面前求叫，愿我的祈祷达到你面前，求你按耳孔听我的祈求，因为我经历真侪患难，我的性命面临死亡。我甲要落阴府的人相款，拢无气力，无人帮赞。我互人踮伫死人中间，亲像受害的人倒伫梦内，无过互你记得，无过得到你的帮赞。你甲我ฮ็伫深坑，伫黑暗的深渊，你的生气重重缀我，你用海涌对四面淹没我，你互我的知己离开我远远，互因淹没我。我想关紧，袂得出去。我因为忧伤目睭花。上主啊，我逐日求叫你，我向你举手祈祷。你减要惊奇事互世人看，阴魂减会起来称赞你，人减会伫梦内讲起你的慈爱，人减会伫灭亡的所在讲起你的信实，伫黑暗的所在，你的奇事减有人看袂到。伫无记忆的所在，你的公义减有人会知。上主啊，我有对你祈求，早起时我的祈祷会透到你的面前。上主啊，你是安怎气杀我？是安怎面越走毋看我？我对少年受苦，险险死。我受到你的责罚，直到心混乱。你的大生气，甲我缀喙。你用惊吓甲我毁灭，这个代志亲像大水规日围我，对生命围困我。你将我的亲友隔开远远，黑暗煞变做我唯的谈判。第89篇，我要永远唱歌称赞上主的慈爱，要世世代代宣扬你的信实。我捌讲，你的慈爱永远坚立，你的信实亲像天袂动摇。你有讲，我甲我竞选的人立约，对我的仆人代笔宣誓。我要建立你的后代到永远，坚固你的宝座到万代。上主啊，愿天称赞你奇妙的作为，天使伫智慧中颂赞你的信实。伫空中倒一个会比得上主，正生命中倒一个会亲像上主。伊伫天使的议会中是有大威严的上帝，比一切伫伊四位的神明搁较通敬畏。上主万军的统帅上帝啊，你的大权能倒一个会当甲你比？你伫逐项代志拢显出信实。海水涨悬，你甲伊管制；海涌压起来，你互伊平静。你一下手就拍碎海怪拉哈别，你用大气力手拍线对着。天属你，地嘛你的，世界甲万物拢是你所建立，南甲北是你所创造。塔别山甲黑门山拢欢喜称赞你的名。你的手骨有权能，你的手有力，你的正手举悬悬。公义甲正直是你宝座的地基，慈爱甲信实行伫你面前。为晓对你欢福的人真有福气。上主啊，因要缀你的面发出的光来行。因规日因为你的名欢喜，因为你的公义快乐。你是因奇妙的快乐，因为你的恩典，阮会得到胜利。上主是阮的保护者，以色列神圣的上帝是阮的君王。
你早捌伫义上中对你忠实的子民讲，我用花冠戴伫勇士的头壳，我对子民中竞选伊、高升伊，我找到我的仆人大笔，用圣油抹伊，我的手要支持伊，我的手骨要使伊开力，对敌无法度用计治赢过伊，凶恶的人无法度困逼伊。我要伫伊的面前拍碎伊的对敌，拍败遐个怨恨伊的人。我的信息甲我的慈爱要甲伊同在，因为我的名伊会得到胜利。我要互伊的手伸到地中海，伊的正手伸到幼发立底河。伊要对我讲：你是我的爸，我的上帝，是拯救我的石盘。我要设立伊做大囝，做世上上大的君王。我要对伊持守慈爱到永远。我甲伊所立的约一定袂改变。我要保守伊的后代到永远，互伊的宝座亲像天遐尼久长。伊的子孙若弃杀我的律法，无遵守我的命令，违背我的规例，无遵行我的诫命，我要用管仔刑罚因的过失，用鞭处罚因的罪恶。总是我一定袂对伊收回我隆重的慈爱，嘛袂违背我的信息。我一定袂违反我的约，嘛袂改变我讲的话。我记家己的性格坚决立誓，绝对袂对大笔讲白杀。伊的后代会传到永远，伊的宝座伫我的面前，亲像日头遐尼久长，亲像月永远稳固，伫天顶做确实的见证。总是你有对你抹油选立的发生气，甲伊拒绝弃杀。你废除甲你仆人所立的约，将伊的花冠钉伫涂骹吞踏。你拆毁伊所有的城墙，互伊的堡垒变做趴远的所在。过路人拢甲伊抢夺，隔壁国拢甲伊凌辱。你互伊对敌的正手举悬，互因拢欢喜。你互伊的刀剑钝去，袂当用，互伊伫交战的时战败。你将伊官兵的管抢起来，将伊的宝座车倒伫地里。你减少伊少年的日子，互伊大大见效。上主啊，你要美偌久？到永远是无？你亲像火倒地，生气要偌久？求你带领我的性命遐尼短，你创造的世间人遐尼功夫，啥人会当久长活地，无记着死，为救家己的性命脱离淫妇的关系？主啊，你以前的慈爱伫倒位？你对大笔立誓应允的信息伫倒位？主啊，求你会记得你的仆人所受的凌辱，会记得我的心安怎承受列国的侮辱。上主啊，你会对着安尼的侮辱你的仆人？你抹油竞选的行到倒位，因拢地地甲伊凌辱。愿称赞归乎上主到永远。阿门，阿门。第90篇。主啊，你世世代代是阮的避难所，众山也未受造，大地甲世界也未造成。你永永远远是上帝。你互土造的人归回土粉，讲：人啊，着回归原本。对你来看，1000年亲像过去的昨日，亲像暗暝的一更。你用大水甲人冲走，人生亲像一场眠梦，亲像草早起时半晌，暗时凋谢打去。阮因为你的生气消灭，因为你的大生气惊吓，你将阮的罪过
摆伫你面前，阮秘密的罪伫你面前暴露出来。阮的日子拢伫你的生气下过去，阮的一生亲像吐一个气。阮的岁寿不过是7十，若勇行通到8十。阮会当夸口的不过是劳苦忧愁，人生亲像在飞，10000年久就过去。啥人感受会到你生气的威力？啥人了解你受气的可怕？求你教阮会晓算家己的日子，互阮的心有智慧。上主啊，你什么时才要改变什么？求你怜悯你的仆人，求你透早就互阮享受你的慈爱，互阮一世人充满欢喜快乐。你互阮一生有偌济艰苦灾难，求你嘛互阮一生享受遐济欢喜快乐。求你互你的仆人看见你的作为，互阮的子孙看见你的荣耀。主，阮的上帝啊，求你赐福互阮，求你互阮一切的工作顺利，求你互阮的所做拢亨通。第91篇，找至悬的上帝做避难所的人，会徛起伫全能者的阴影下。伊对上主讲：你是我的避难所，我的堡垒，是我所倚靠的上帝。上主要救你脱离当鸟仔的罗网，甲致命的瘟疫。伊要用石甲你压灭，互你秘伫伊的石骨下，伊的信息做大势的盾牌保护你。你免惊眠时的恐怖，也是日时写来的字，嘛毋免惊黑暗中流行的瘟疫，也是日中昼毁灭人的毒症。有几千人连落去你的桌边，有几万人倒落去你的正边。这个灾难袂临到你，毋过你会亲目看见，会看到歹人受报应。你找上主做避难所，用至悬上帝做徛起的所在，灾害袂临到你，瘟疫嘛袂挖近你的布边，因为伊要为着你吩咐伊的使者，伫你所行一切的路保护你。伊要用手扶你，互你的脚袂踏着石。你要用脚踏狮甲毒蛇，踏喙猛狮甲大尾蛇。上帝讲，因为伊真疼我要解救伊，因为伊捌我的名，我要甲伊安置伫安全的所在。伊求救我要应伊。伊伫危急的时，我要甲伊同在。我要解救伊，互伊有尊严。我要使伊当岁寿，互伊满足，互伊看见我的救恩。第92篇，上主啊，阮感谢你，至悬者唱歌称赞你的名实在真好。阮早起时报用你的慈爱，下晡时报用你的信息。弹10条弦的楔琴，用乐器美妙的声音伴奏。上主啊，你用你的作为互我欢喜，我要因为你的手的所做唱歌快乐。上主啊，你的作为遐尼伟大，你的意念遐尼深奥。无知识的人袂了解，愚戆的人嘛袂明白。歹人亲像草木生，做歹的人虽然兴旺，一定拢会灭亡。总是上主，你至尊永远掌权。上主啊，你的对敌一定灭亡，所有做歹的人拢会受拍散。总是你有加添我的气力，互我亲像野牛遐尼勇壮，因为你有用新的油倒伫我身上，我亲目
看到我的对德受报应，亲耳听见攻击我的歹人受刑罚。义人为兴旺亲像樟树，为生长亲像黎巴嫩的百香树。这树栽伫上主的殿，伫咱上帝的城木生。树老的时，还会结果子，结真多，色青翠。这显示上主公正，拢无不义，伊是保护我的石盘。咱今日读的圣经节伫诗篇第85篇到第92篇。